没想到就在准备关机睡觉的瞬间，看到了米兰的绝杀之球。相信来到现场的莱昂纳多、马尔蒂尼、卡塔、卡福等名宿一样会十分兴奋。比赛进行到第93分钟，眼看比赛就要结束，这时候卡拉布里亚的突然前插抢断，球传给全场表现不错的伊瓜因。伊瓜因抬头看一眼后，果断直塞禁区，替补出场的库特罗内直接抬脚射远角，圣西罗球场瞬间沸腾。从卡拉后场抢断到伊瓜因助攻，最后库特罗内绝杀，米兰球迷有多久没有在深夜如此兴奋了？米兰不是没有过绝杀，而是很长时间没有如此气魄了。时间来到80分钟的时候，比分依然1-1，主帅加图索大手一挥，换帅库特罗内，改打双前锋，干，就一个字，不想赢的就不是咱米兰。左路人员全部更换，狂攻左侧，虽然新球员还需要适应战术，但却是很好的完成了加图索的意图。最后时刻多次创造威胁，果然在最后时刻完成绝杀，为加图索点赞，为米兰球员点赞。